为什么一些小说总是把汉人写的没有胡人来的强壮啊？这是一个系统工程啊，这个不是哪一个人的事，它是一个系统性的工程。那这个系统性的工程是要缔造什么啊？所有的工程呢，它都要考虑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目标啊，建设方案。它有目标和建设方案，有细则，有实施者，这个叫做工程。那么前阵子不是我们官媒才发文说我们要对抗思想殖民嘛，对吧？那思想殖民里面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是什么啊？我希望大家都能够理解一件事儿啊，就什么叫做思想殖民？思想殖民它需要给大家打上什么样的烙印？你要相信什么东西，你才是被思想殖民了。因为如果你不知道这个的话，人家殖民也不是打着殖民的旗号，我思想殖民了啊，我要进来思想殖民了，快点快点服从我，我要过来思想殖民了。没有人干这种事情的，别人叫什么润物细无声，他在给你讲一个看上去家长里短的非常温馨的故事，但是呢缔造了思想殖民。所以你必须知道被殖民之后的人是什么样的心态，什么样的感受，你才能够突然之间的哪一天反省自己的时候意识到不对，这个事儿有可能是一个思想殖民啊。那它是什么呢？思想殖民，被殖民者他会有一个心理状态，第一个心理状态就是谁强谁是爹。你自己审视一下自己啊，注意了，就是第一，谁强谁是爹的丛林法则，你开始相信它了，这是第一件事儿。然后第二个，你有没有觉得，哎呀，我这个品种不太行，应该改良一下。哎呀，中国人呢就是有点什么劣根性啊，我们的那个什么什么东西就是不太成，我们这玩意儿肯定是盗版嘛，必然是仿版啊，中国人缺少原创性啊，这个是什么？注意啊，当你心里面一听到中国人就觉得什么劣根性、会骗、长得扁平不好看，诸如此类的负面词汇关联的时候，你被思想殖民了。因为思想殖民最重要的事情，第一，它要塑造殖民者的光辉伟岸的形象，就是外来的人都特别的英俊高大俊朗，如果这些都没有，那么他就野性十足，非常的有荷尔蒙的魅力。你自己去回顾一下，你自己现在脑子里面迅速的回顾一下，我们这些年以来各种传媒信息当中，包括了新闻报道，包括了影视剧，各种各样的电影，包括了明星的形象打造和推送，包括了广告的海报啊，诸如此类的各种商品海报推广。你有没有在里面看见那些长得好看的魁梧的形象是外国人，然后柔弱的有依附感的形象是中国人？看到没有？你看到了的话，你今天听到了思想殖民的症状，你就得知道做这个事儿的目的就是为了让你相信，或者让你在直觉上面感觉得到外面的那些好高大、好英俊、好威武，我们自己家的这种，哎呀，就给别人当一个小老婆就蛮好了嘛，小鸟依人的嘛，这种宣传就是在缔造你的心理上被殖民但是很愉快的感觉，这个玩意儿就是精神殖民的一个表现，它会无限度的、无理由的、不合逻辑的拔高外来者的形象，同时贬低我们的自我形象。然后在这个事情上面，它缔造了一个系统性的工程啊，大家非常容易较为直觉的感觉到的是白人男性在我们的影片当中显得过于高大了啊，但是呢这个事儿吧你特别容易察觉，因为呢我们跟白人世界之间一直有对峙关系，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所有的中国人心里都门儿清啊，就是那些再怎么脑子有点瓦塌了的人，他心里面也知道这么一句话啊，只是在操作层面他做不到，在情感层面上他老是想拿自己当狗，那是另外一事儿啊。但是他理性上面是知道这个事儿的，是知道我们与白人之间有这种生态竞争的关系，所以呢他实际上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警惕心理的。但是另外的人群就不一样了啊，大家注意有没有看到非洲纪录片的时候会给你讲野性之美，看过没有啊？非洲影片的时候他会给你野性之美，为啥呀？因为没有钱，没有科技，也没有秩序，甚至没有什么制度，
啊，一看呢就不太中用，所以呢他就给你传递这个东西叫做野性，叫做荷尔蒙的吸引，叫做天然的魅力啊。这是什么？这是无理由的拔高他人的形象，贬低我们的形象啊。操作是一样的，但是放到不同的人身上，你的敏感度会不同。还有另外的一种啊，那就是在各种小说当中有以渣作家为典型，我就拿他来举例子，其实其他作家很多也这样啊。在他们的作品当中呢，就会存在什么从西方过来的胡人群体啊，武功特别的高强，然后虽然说他是反派吧，但是呢他反派反的特别有理由，对吧？单纯有理由，敢爱敢恨，干净利落，心里头没有任何小九九，坏了就坏了，坏的可干净了。这啥？哎，这一种呢也是在无理由的拔高他者的形象。什么形象是高，什么形象是矮，你以为作者心里头不知道吗？他门儿清啊，斤斤计较的，道貌岸然的，口蜜腹剑的，放到哪里的伪君子不都是负面形象吗？但是他的小说里面名门正派，中原武林就这样，是吧？他说我这边是正派，没错呀，是正派角色呀，但是里面有几个真君子？没有，左一个右一个，都跟个瘪三似的。你以为你看不出来？你以为读者不知道吗？你以为作者心里不晓得吗？然后那些外来的啊，那些胡人的群体，对，我给他安排成反派了，但是人家内心又阳光，又高大，又威猛，又帅气，敢爱敢恨，干净利落，有仇的报仇，有冤的报冤。这玩意儿什么？这玩意儿对你反派了，你放谁看他不是高大威猛的形象？无理由的拔高一切外来人，然后贬低中原人士，这是什么？这是一套系统性的组合拳的工程啊！好像在说渣某人，对，我就是在说渣某人，我都说渣作家了，我还能说谁呀？小鹏一直都很敢啊，他不光那个时候敢，他现在也敢，以后我相信他也敢。为什么敢？他们这个族群啊，脚盆逆子这个族群，他们自己有点心理缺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意识到这一点。他们很明显的是有心理缺陷的一群人。什么样的心理缺陷？他非常非常的自卑，一种极度的自卑，然后同时呢又带有着极度的危险感，他一点安全感都没有啊，永远都有危机意识，因为他生长在一个狭长的岛国上面，真的是风雨飘摇。然后呢，哎，这个时候他就诞生了一种东西，就是一种夸张的自大。所以脚盆人啊，他普遍性的民族性格上面是有心理缺陷的。